Bean Tots。不好了，鸟巢要从树上掉下来啦！哦，还好没事。我们一起数一数鸟巢里有几只鸟宝宝吧。一只。2，2只。3只。4只。5只。鸟宝宝们吃美味的饼干。一个。2，2个。3个。4个。5个。哇，真好吃啊！